Google 有个新工具可能会改变开发者的工作方式，我们来看看。你是不是也觉得花在看懂旧code的时间比写新code还多啊？旧的程式嘛，就像数位废墟耶，真的，尤其原作者早就不知道去哪了。最大的问题就是文件永远跟不上程式码，新人要上手真的超痛苦的。所以为了解决这个痛点 ，Google 就推出了 CodeWiki 这个 AI 平台。简单说，它就是一本会自己更新的专案百科全书啦。所以你看，这就从以前那种静态又过时的文件，变成一个活的系统。听起来很神奇，对吧？那它到底是怎么办到的呢？而且这整个过程全自动 ，Wiki 永远都跟程式码同步，超酷的。你甚至可以直接问 Gemini， 它会根据最新的程式码给你答案。它还会帮你画出各种图表，用看的比用读的快多了。好，那重点来了，到底谁会因为这个工具而受益？有趣的是，从新人到资深开发者，几乎团队里的每一个人都获益。对新人来说 ，onboarding 速度变超快，不用再慢慢问人了。资深开发者也解脱了，可以专心开发新功能，不用一直当老师。听起来超赞的吧？那要怎么开始用呢？公开专案现在就能用，私有的话可以先加入候补名单。所以这是不是代表以后我们再也不用手写文件了？